晚安，小点点。这年轻人，我靠！中国巨人在美国擂台酿下血案，当着美国观众面重拳爆头，砸断对手脖颈，导致现场混乱。眼看出气多进气少，医务人员连忙把他抬走抢救，直播画面也因此被美国赛事方强制中断。这位引起轩然大波的中国巨人叫董建军，2.13米的他犹如矗立云端的泰山，所以又被全迷称呼他为董泰山。可以说，在张志磊之前，他就是13亿人中最能打的男人。即使面临着许多不公和蔑视，董建军横扫一切强敌，一拳就把对手打成植物人，被抬向医院。而且他重拳爆肝就能终结比赛，导致对手失去意识和行动能力。尽管如此，却仍旧有不开眼的美国白猪出言嘲讽，赛前就扬言已经给董建军埋好了目的，还说我们中国选手根本不配站在美国的擂台之上，完全没把我们的选手当人看待。这个鼻孔朝天的家伙就是美国巨兽兰斯高什，凭借着夸张的体型称霸超重量级拳坛3年，在17场比赛中 KO 率更是高达惊人的100%。虽说有一些狂妄的资格，但站在董建军面前却犹如小胖娃一般可爱。老铁们，长按点赞3秒，让我们一起欣赏董泰山是怎么震撼美国拳坛的吧。比赛开始，董泰山刺拳试探，没想到的是兰斯高什的灵活性，虽然足足比董建军重了80多斤，但不得不说步伐还算灵活。双方身高差显而易见，董建军身高臂展都更占优势，但兰斯高什却像个滑溜溜的泥鳅，在擂台上不断摇闪撤步，显然也是一个以技术性打法为主的对手。董建军见状也不和他假客气，不断前刺瞄准兰斯高什的脑袋，而且从始至终兰斯高什都从未出过一拳。美国选手的谨慎不无道理，毕竟此时的董建军从无败绩， KO 场次更是高的吓人，所以且战且退，试图寻找董建军的破绽。A part-time fighter, as you noted, but Gouch is not a guy who lacks for any confidence. 兰斯高什不断暴露后脑，尝试让董建军违规击打扣分。或许是把董建军给激怒了，一发变线拳砸向脑袋。同时，我们能看到兰斯高什肥硕的身材，像极了他们美国人爱吃的甜甜圈。如果单纯以技术层面分析，兰斯高什花招式很多，却并不实用，不断秀技巧摇闪，也只是对体力的白白浪费罢了。Gouch, a real likable, kind of affable personality. In this morning's fighter meeting, said he was not impressed with the Giant. 虽说兰斯高什敏捷加满，灵活躲避，但却像是个移动的人肉沙包。如果没有董泰山这样 KO 对手的能力，那么如此承受伤害，造成点数丢失，说白了还不是想拖到比赛结束，然后凭借着美国裁判的包庇赢得比赛。董建军又岂会不懂，但他更明白自己需要小心谨慎，冷静观察场面局势，一有机会就用组合拳积攒伤害，为最终的 KO 做好完美的铺垫。不管是技巧还是拳商，都绝对是塔尖的存在。兰斯高什搂抱恢复体力，伴随着时间的推移，美国巨兽显然体力消耗巨大，无奈强撑，技巧虽足，却缺少必胜的信念。相较之下，董泰山的进攻意志更强，但无需发拳拳到肉，向世界展现出中国拳击的强大实力。About a year. Tyshawn mentioned it working with Buddy McGirt.McGirt understanding, explaining it's a project. 眼看兰斯高什铁了心拖延时间，董泰山决定不再坐以待毙，左手测量距离之后，右手摆拳直接打断了兰斯高什的脖子，导致对手身体瘫痪，无法移动。Tyshawn knocks out.胜负就在眨眼之间，再次欣赏 KO 瞬间，董泰山结结实实打在脖子上，导致兰斯高什脖子断裂，彻底瘫痪，朦朦胧胧看到他们的上帝在对他呼唤。最终工作人员用担架抬走了兰斯高什，同时比赛画面也因此中断，只因中国力量实在过于强大，击破了他们美国人脆弱的玻璃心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中国选手必胜。